新阳漫画，片尾有彩蛋哦。故事发生在1957年的欧洲上空。我叫查理，是一名英国皇家空军飞行员。圣诞夜，我执行任务，驾驶一架吸血鬼式飞机，从德国策勒基地飞回英国萨福克。对于我这样王者段位的飞行员，这种任务简直是小菜一碟。航程早就安排好了，我会经过荷兰海岸，飞越北海，然后进入英国。从起飞到降落，整段飞行预计66分钟，而我油箱里的燃料足够飞行80多分钟。我的无线电放在 D 频道，寂寞时还可以和地面控制台聊聊天。现在是晚上10点钟，我正在北海上空，心情不错。再过不到1小时，我就可以在萨福克欢度圣诞了。可要真是这样，我还有什么故事可讲呢？来点猛料啊！诡异的事情发生了。在飞行了30分钟之后，我仪表盘上的所有指针忽然左右摆动，无线电里也传来嘈杂的噪音。紧接着，我飞进了一片奇怪的浓雾，星空、大海，周围的一切都看不到了。我甚至分不清东南西北。我意识到了危险，我可能偏离航线，可能坠入大海。我急忙呼叫地面控制台，请求导航。呼叫控制台，呼叫控制台，我是飞行员查理，听到请回答。可无线电里只有噪音，没人回答。我切换频道，把 D、E、F、G 芒果、番茄所有频道都试过了，没人回答。圣诞夜，各空军基地里的人们都在忙着喝酒联欢吧？还有谁能守在控制台呢？最后，耳机中竟然传来了我自己的呼叫声：呼叫控制台，是飞行员查理，听到请回答。我的无线电也失灵了。在夜晚的高空中，我感到了无比的孤独和恐慌。我决定降低飞行高度，想着也许能飞出浓雾，也许能看到英国海岸的灯光，这样我就能找到机场降落。可是我一直俯冲了4000米，也没能飞出这片雾。我不敢继续下降，谁知道我会撞上什么？公聊还是私聊？我的手止不住的发抖，现在只剩最后一个办法。我保持低空，绕着小三角形向前飞行，监控雷达会穿透浓雾注意到我，空中管制就会派出飞机来寻找我，带我飞出这片浓雾。可我这样飞了20分钟，依然没有任何回应和救援。我彻底绝望了，燃料已快耗尽，我迷失了航向，失去了联系，而且我还没带降落伞。我还没交过女朋友，我这年轻的生命还没绽放就要结束了吗？爱情、梦想、年终奖、火锅米饭大盘鸡就全都泡汤了吗？你们这帮蠢货，为什么没人盯着雷达？全都喝死了吗？回答我！我对着无线电绝望的大喊。最后，我悲伤地哭了起来。忽然，透过浓雾，我的侧向出现了一个黑影，那是另一架飞机，它正和我保持编队，并慢慢向我靠近。那是一架文式飞机，是2战时期的老式战斗轰炸机，现在已经不多见了。它离我很近了，我看见它的机头上印着 JK 2个字母。透过驾驶舱护照，我看到那个飞行员在向我打手势，意思是立刻下降，并与我保持队形。谢天谢地，终于有人来救我了。我赶忙示意明白，紧紧地跟上他飞行。5分钟后，他示意我准备降落。还好我的起落架是机械控制的，我放下起落架，调整好姿态，
四周的雾气越来越淡，我开始能模糊地看见物体越来越多。我看到了灯光、房屋，还有我面前的飞机跑道。砰！我的飞机着地了，在跑道上快速滑行。我使出吃奶的劲儿，拉紧了减速杆。要是可能的话，我恨不得伸出一条腿，用鞋底出溜着帮飞机刹车。终于，我的飞机在跑道尽头停下来。我长出了一口气。那架文式飞机贴地飞行，在我的头顶掠过。我看到飞行员向我挥挥手，然后拉升。我感激地望着他，消失在夜空的雾海之中。一辆吉普车过来查看情况，车上是这里的管理员麦克斯。我从飞机里爬出来，坐上他的车。原来这是皇家空军明顿站，圣诞夜只有麦克斯和一位叫乔的老人在这里值班。二战时，这里曾是军用机场，战后就停用了，变成了空军的仓库。怪不得那架文式飞机肯定是飞回自己的基地了。我让麦克斯把我领到办公室，用电话向上级汇报了情况。我又打给附近所有的机场，询问那架文式飞机。我想找到那位飞行员，好好感谢一下我的救命恩人。可是所有机场都说，从下午开始就没有飞机起飞了。而且文式飞机早就退役了，现在再想见到，只能去博物馆，你还得买票。我满心疑惑，来到麦克斯为我安排好的宿舍房间。一进门就看到一位70多岁的老人在为我生火，他就是乔。桌上还为我准备了晚餐和一瓶红酒。虽然饭菜简单，但劫后余生的我狼吞虎咽，吃得很感动。我邀请乔老人坐下一起喝酒聊天。我给他讲了我今晚的惊险遭遇，以及我在危急关头是怎样的镇定自若，面不改色，毫不慌乱，最终等来了救援。乔老人也告诉我，他战前就在这儿工作了。二战爆发后，这里变成了作战机场。那时这里满是热情洋溢的年轻人，飞机马达的轰鸣声此起彼伏，战斗机、轰炸机飞往前线战斗，又杀敌归来。我看见壁炉上方挂着一幅黑白老照片，我走过去，看到照片上是一位年轻的飞行员，他看起来充满了自信，却又表情坚毅。在他身后是一架文式飞机，机头上印着 JK 2个字母，就像被一道闪电击中。我绝不会认错，这就是今晚救我的人。我忙问乔老人，你认识这位飞行员吗？乔。啊，你说这张照片啊？这是约翰·卡瓦纳，是大战期间照的，他是这儿的飞行员。这间屋子就是他当年的宿舍。他是导航中队的，他是最棒的导航员，我还曾是他的勤务兵呢。约翰非常尽责，每天夜间还会独自起飞再去巡逻一次，去北海和英吉利海峡上空寻找那些无线电被打坏的飞机，把它们领回这里降落，甚至是危险的浓雾天。一股巨大的感动涌遍我的全身。这位尽责的飞行员当年不知救了多少年轻的生命，而10多年后的今晚，他又救了我。真是个好人呐，我情不自禁地感叹。是啊，乔老人似乎也被往事感动。我还记得他当年就站在你现在的位置，对我说，不论什么时间，只要天上还有一个人摸黑回来，我就要起飞把他们领回家。乔老人已经走到门口，准备离开了。我又忙问，他现在在哪个基地？我能见见他吗？恐怕不行了。14年前的圣诞夜，
约翰·卡瓦纳开着他的飞机去做了最后一次巡逻，再也没有回来。我们都猜测，他可能跟着飞机一起长眠在北海了吧。晚安，飞行员。彩蛋时间。您好，我是新阳。这篇故事的原著是英国作家福斯特写的短篇小说《领航》，是他送给老婆的圣诞礼物。圣诞节，福斯特的妻子凯莉想让丈夫为自己写一篇鬼故事。福斯特不想写那种传统的闹鬼的故事吓唬自己老婆，所以曾经做过空军飞行员的他呀，就写了这篇既灵异又暖心的小说。这文化人秀恩爱就是不一样。这篇小说一经发表就大受好评，而且故事发生在圣诞前夜，它又成了经典的圣诞故事。从1979年起，加拿大的 CBC 广播电台每年圣诞节都要播送一遍这篇小说，就好像咱每年春晚都要唱一遍难忘今宵一样。故事里的策勒基地在德国，原本是纳粹的空军基地。二战结束，纳粹战败，西德被盟军占领，策勒基地就归了英国空军。1956年，西德重新组建军队，联邦国防军成立，英国人才在1957年11月把策勒基地重新还给德国人。所以故事里的主角查理在1957年圣诞前夜从策勒飞回英国，可能就是因为英国空军卷铺盖走人了吧。而主角迫降的皇家空军明顿站则是作者虚构的，根本没有明顿这个地方。但是这个故事在西方太有名了，每年圣诞节都得听一遍呢，就有人闲不住，非要找到这个虚构地点的位置。经过仔细推敲小说里的描写和作者福斯特的访谈，终于找到了，大概就在这个位置。这儿啥也没有，那也不死心，还要在谷歌卫星图上找。结果还真巧，在大片的麦田中间好像还真有个小机场。可能这就是皇家空军明顿站的原型吧。我是新阳，用漫画为您轻松演绎有趣的故事。如果您有什么特别想听的故事和题材，请在评论区为我留言。感谢您的支持。